2021年的第一天，你们在干嘛呢？新年快乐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。今天是2021年的1月1号，那新年的第一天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钟，与以往没有什么不同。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晨练跑步。有没有人觉得好像每天做的事情都一样，没惊喜，没有改变？但运动员就是这样子的，每天重复同样的事情，那就是坚持，谁熬得过谁，谁就是冠军。其实每天的训练强度都是不一样的，像今天的就大一些。那昨天晚上不是吃大餐了吗？然后上称胖了2斤，所以今天最少得多跑2公里，把这2斤给减回来。我真的太难了。在前方发现一个广告牌，隔壁邻居说要卖房子，就是这家，咱走近点去看看。大家觉得这房子怎么样？40两厅，550多平的地，我估摸着拍卖下来得400万人民币左右吧，觉得这房子值吗？你会买吗？欢迎到留言区告诉我。好了，那今天的晨练就告一段落，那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也提醒大家休假的时候注意不要暴饮暴食，保持一些运动，这样才能吃得开心，玩得开心。我是小胖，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见。